资深媒体人董志森，图取自中广新闻网 YouTube 频道。蔡英文于4月10日在 LINE 官方账号分享首发场中有关护主权的谈话。不过，资深媒体人董志森指出，日本明年5月1日开始，教科书会正式记载，把钓鱼台列为国土，侵犯我们领土不就是日本吗？日本文部科学省在今年3月26日发布了最新的小学校学习指导要领和中学校学习指导要领，将钓鱼台日称、仙阁诸岛和独岛日称、诸岛列为日本的既有领土。根据中国时报驻日特派记者黄晶晶于3月27日报道，大陆外交部发言人耿爽26日在记者会上表示，钓鱼岛和其附属岛屿自古以来便是中国的固有领土，无论日方做什么都无法改变这个事实。报道也引述南韩外交部26日发表的声明，要求日本及刻撤回，还召唤日本驻韩大使长岭安政抗议。声明中指出，无论在历史上、地理上、国际法上，独岛明显是南韩固有的领土，日本却将不正当的主张记载在教科书上，连小学生都被灌输基于错误的历史认识之领土观念，将对日韩发展未来导向的关系造成负面的影响，日本政府必须有所自觉才是。中国时报3月31日报道，台湾社团法人钓鱼台教育协会问总统蔡英文，前行政院长赖清德声称捍卫台湾主权，民进党政府面对此事却静默无声，难道执政党的主权论是说一套做一套？对此，资深媒体人董志森于4月16日在中广论坛指出，日本明年5月1日开始，教科书会正式记载，把钓鱼台列为国土，侵犯我们领土不就是日本吗？文章来源董志森，中广论坛23点10分，中时电子报，莱斯布洛克阿兹会。